来乡亲啊，这个18年的老店，这款的扛棒，敢看得出来是咧卖倒一种的食食，一尾鱿鱼甲一只倒头栽的猪。有网友伫台北市的信义区看到，甲翕起来放起咧网络顶，问讲这间店到底咧卖啥，引发着网友大讨论。业者出面来解答咯，讲因所卖就是鱿鱼羹甲赤肉羹。专家讲，虽然这款怪怪的扛棒第一时间看袂出来到底咧卖啥，但是会当增加着讨论度，讲这招袂歹。伫咧台北地区闹热所在，车辆真侪大路边，壁道顶刷挂一包古水扛棒。倒边一只鱿鱼，正边一只倒头栽猪仔，顶面阁写18年的老店。这店头到底是伫咧卖什么碗糕？民众是看糊啊杀无？看图片啊，就猜不出来，没办法，因为猪跟鱿鱼很难想象他们两个如何会去搭配在一起。可能跟这两个有关系啊，可是不一定是知道它是根还是什么的。那经过民众沙无了问，这个扛棒嘛伫咧网络顶，互大家看个起爱笑。有人伫咧笑，敢是伫咧卖客家炒肉？有网友是用对当引起想到政治人物朱立伦搞鱿鱼，有网友讲，敢讲是伫咧挂猪头卖鱿鱼。网友拢讨论个真热，头家娘嘛出面来解说。一个综合，我们就是卖这样的产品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但是很多就是观光客进进出出，他们会问啦。那因为我们当初找那个图案没有找到黑猪肉，所以就弄了一个这样的。找无乌猪麦道，规气用粉红啊铁，大块扛棒，实在是介过嘴。不过，互大家讨论的，搁台北中山区的这间店。白底红字非正边，头壳倒边，拢是车的品牌名。那读过一遍，就亲像是伫咧读手机，互民众看甲头壳晕。原来是汽车这款的当店。另外，嘛亲像这根本就无扛棒，刚好特价499，红布条店面。真正甲看是一间影印店，另外一间铁板烧，原来是伫咧卖铁板烧。商业区造成你竞争，不哩个什么啥人起来买，除了特色的扛棒，产品真材实料，这是上要紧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